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 Pink 丹。上周 Pico Neo 3迎来了自己的一周岁生日，从2021年5月10日亮相水立方一直到现在，在一年的时间里， Pico Neo 3升级了7个系统版本，更新上线了超过70个重要功能。在 Pico 官方组织的180天打卡返半价的活动中，预计超过51%的用户完成了任务。我相信无论是对于 Pico 还是国内 VR 市场来说，Neo 3都是一款具有划时代意义的 VR 硬件产品。在这一年里，我自己也体验了不少 Neo 3上的 VR 内容。在这个特别的时间点，我想做一期 Neo 3十大必玩内容的视频，作为一份迟到的礼物送给老朋友 Pico。 考虑到视频的篇幅和时长，本期视频将分为上下两期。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十大必玩内容的前五款。下面咱们废话不多说， Let's go baby。Number one， 多合一运动 VR。 在我看来， VR 一体机在当下最具价值的一点就在于它能让你随时随地的做运动。当你被居家隔离的时候，当你心情不佳的时候，当你被肥胖困扰的时候，只需要带上 VR 一体机，马上开始一场激动人心的运动吧。这款游戏包含了10种以上的运动项目，并且在推出之后，开发商一直在对各种细节进行迭代和调整，绝对是诚意十足，良心满满。而作为玩家的你，一方面可以在你强项的运动项目中一展风采，另一方面还可以尝试一下平时很少接触的运动。在具体的每个运动项目里，你都可以挑战 NPC 或真实玩家。说到这里，我必须要夸一下本作的角色。首先，你自己可以在游戏里捏脸和选衣服，而你的对手同样如此，所以每次挑战会遇到什么样的对手，这也是本作留给你的一个悬念，是这样的，这样的，还是这样的。总之，不同的运动项目、不同的角色造型，还有轻松可爱的卡通画风，都是本作的亮点。而据我了解，本作正好也是 Neo 3上最受用户欢迎的游戏，看来果然是英雄所见略同啊。俺也一样。Number two， 乒乓制胜11分。经常玩 VR 游戏的朋友可能都会这样想， VR 最擅长模拟的运动项目就是乒乓球了。这一方面是因为乒乓球本身的运动场地和运动幅度就比较小，与目前的 VR 设备头部加双手的交互方式完美匹配。另一方面则是因为我们是乒乓球大国，会打乒乓球的朋友实在太多了。在疫情还比较严重的地方，你现在可能没办法去球场打球，那么正好可以带上 VR 头显和 NPC 或真实玩家来一场激烈的一对一 battle。 最关键的一点，在 VR 里打乒乓球它不需要捡球啊，这实在是太爽了。 Nice。 说到这里，其实模拟乒乓球的 VR 游戏还真不少，包括前面提到的多合一运动 VR 也包含了乒乓球项目，不过论仿真度最高还得说是这款乒乓球制胜11分。讲真，在刚开始玩这款游戏的时候我还真有点不适应，不过在短暂的练习之后，这手感就慢慢上来了。走了，然后我就可以挑战来自五湖四海的乒乓高手了。其实在这一年的时间里， Pico 经常组织围绕本作的活动，让更多的玩家在健身之余以球会友，共同扩大 VR 用户的圈子。我真心觉得这种做法特别好，在此也将本作推荐给所有已经买了 Neo 3的朋友，从小白到高手，或许你就差一台 VR 一体机。Number three， 渔夫的故事。前面两款游戏我主要是从锻炼身体的角度进行推荐的，毕竟身体健康是最重要的。不过说到我最喜欢的 VR 游戏，那肯定非渔夫的故事莫属。这是一款典型的解谜游戏，拥有出色的剧情和谜题，而最让我喜欢的地方就是它的美术风格和交互设计。卡通渲染的画面配合游戏的背景设定，把我带入到一个充满悬念的童话故事里。我们的主角渔夫所在的灯塔是一个类似于无限套娃的场景，你的面前有一个一模一样的灯塔模型，而里面的人物模型和你自己的动作完全一致。当你向上望去，你会发现外面又存在一个巨大的灯塔和一个巨大的你。游戏的谜题就此展开，而能否解开谜题则与你的想象力有关。当你经过一番努力成功解开眼前的谜题，进入下一个关卡，你会由衷的感觉到妙啊。此外，本作也是国内最早采用中文语音的 VR 游戏之一，这种体验对于国内玩家来说实在是太好了。
对我来说，本作既是一款 VR 游戏，也是一部数字艺术品，虽然体量不大，但是绝对物超所值。 Number 4 Pico Home。 Pico Home 是由 Pico 开发的 VR 社交应用，在这里你可以创建自己的虚拟房间，也可以加入其他的房间，认识新朋友，和老朋友一起度过一段美好的时光。作为本视频唯一推荐的一款非游戏类 VR 应用， Pico Home 为我带来了非常多的快乐。当我结束了一天忙碌的工作，回到家里坐在沙发上，戴上 VR， 这里就是我的精神家园。选择一个自己喜欢的形象，在房间里播放一部电影或动画片，和来自五湖四海的朋友聊聊天，或者成为一个掌控全场的 DJ， 这种感觉或许就是元宇宙的魅力所在吧。在这款应用的评价里，我发现很多朋友和我一样深有同感。我以前很社恐，但直到我偶然遇到了等等好朋友，真的让我变化很大，认识了很多朋友。必须五星，迪口里面最经典最好的 APP， 好的提议，好的设备，好多小朋友。当然有的朋友可能会说，像 VR Chat、 Rec Room 这样的国外应用功能更强大，内容更丰富，但是这些应用对于国内 VR 用户来说还是存在不低的使用门槛。在国内的 VR 社交应用里，我觉得 Pico Home 是目前做的最好的，当然它还有太多可以完善的地方，但这种温暖的感觉已经让我非常满意了。如果你是一名 VR 小白，那么我强烈建议你体验一下 Pico Home， 同时我也希望 Pico Home 能够在未来的日子里不断更新和迭代，为国内 VR 用户带来更出色更丰富的娱乐体验。 Number 5， 阿尔特斯超越时空。其实这是一款刚刚上线 Neo 3的日式视觉小说类游戏。什么是视觉小说？简单来说，就是整个游戏过程类似于播片，而玩家只需要在一些剧情发展的节点做出自己的选择，即可完成游戏的体验。一般说来，视觉小说类游戏都是多结局，所以想要体验全部的剧情，就需要玩家多玩几遍，并且在关键节点做出不同的选择，而本作也是如此。喜欢来回刷剧的朋友可是有福了。之所以推荐本作，首先是因为游戏品质很高，你完全可以把它当作是一部可交互的 VR 动画来欣赏，光是看到如此出色的画面和剧情就已经值回票价了。其次，这类作品在 Neo 3上的数量真的很少，特别适合 VR 小白进行体验。相信第一次体验这类作品的玩家一定会和我当初一样发出这样的感慨，原来 VR 还可以这样玩。好了，以上就是我个人的 Neo 3十大 VR 内容的前五款。细心的朋友可能会发现，这五款作品的上手门槛都比较低，基本也不会存在眩晕的问题，非常适合小白用户进行体验。当然 Neo 3平台也有不少操作非常硬核的优质内容，我会在下期视频里重点介绍这些硬核大作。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话就请点个关注，让我们在下期视频里不见不散，见了也不散。我是 Pink 丹， VR The Future， 拜拜。